是这样的，我其实明白了我在他生活中的意义了。就是从你出现以后，我就明白了，就是我以前跟建华所有的CP都是为了掩护你们，但是当我看到你跟他在一起那个幸福，他那个幸福的时候，我觉得我对他所做的一切都是值得的。然后我想说，OK， 你今天来了很多的朋友啊，他们我们终于有机会说话了。那作为霍建华的兄弟，